一花一世界，一叶一如来。大家好，欢迎收看佛禅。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俗话说多个朋友多条路，在一般人的观念中也普遍认为，当自己身处落魄中时，只有朋友会将自己从危难中解救出来。然而在现实生活中，当我们真的深陷于困境之时，我们总会发现那些平时与我们熟络的朋友并不会愿意真正的出手帮助我们，反而他们只会选择远离我们。有人说，对一个人的希望越大，结果往往只能使自己失望越大。所以在我们落魄时选择远离我们的朋友，总会成为伤害我们最深的人。人总是在不断的受伤的过程中不断的长大，有些人经历过朋友的冷漠多了，就会领悟出一个道理，朋友太多未必是好事。的确，朋友可以在我们得意时为我们锦上添花，但是当我们失意时，朋友却很少愿意雪中送炭。看破红尘的人不会将朋友看得太重，他们多半是寂寞高手。一，朋友太多会使你失去自由。俗话说，人在江湖身不由己。什么是江湖？人多的地方就是江湖。朋友多了，我们自然会身不由己。现如今每个人的工作都很忙，真正能够属于自己的闲暇时间并不多，但是朋友多的人往往连这点时间都会分配给朋友。比如说今天朋友甲结婚，你碍于情面不得不前去捧场。明天朋友乙失恋，因为是朋友，你又不得不出去陪他聊天解闷。时间长了，你会发现原本属于自己的休息时间全没了，都被朋友给占用。歌德说，才华是在孤独中培养出来的。在现实生活中，我们总会发现，那些真正能够在事业上有所成就的人，往往都朋友很少。因为朋友少，他们才能将更多的时间用在自己的专业学习上，获得超过常人的成功。所以说，看破红尘的人大多是寂寞高手，他们懂得朋友太多会使得自己失去自由。二，朋友太多会让你分辨不出真友谊。现在很多人都希望自己的朋友能够越来越多，可是朋友多是一件好事吗？我看也不见得。有时候朋友多不一定就是一件好事，反而还是一件坏事。其实人的一生并不需要太多的朋友，有一两个就够了，甚至有一个就够了。在生活当中朋友太多，你会发现你分不清哪一个是真心的朋友。因为有时候你会经常和你身边的一些人出去喝酒吃东西玩耍，但你们的生活也仅只限于此。如果你跟他讨论一些关于生意或者生活当中的事，那么他一定会躲得远远的，甚至没有办法给你任何意见，也没有办法表达出自己任何的想法。这样的人脑袋空空，没有办法给你生活实际上的意见，和这样的人在一起纯属浪费时间。而且如果你身边的那些朋友都只能和你吃喝玩乐，谈不上任何其他的事情，那只能说明这样的人太窝囊，而且和他们在一起久了，你也会变得非常颓废，不愿上进，不愿意学习。所以朋友太多也不一定是一件好事。那些整天和你吃喝玩乐的朋友是最不能深交的，因为你们没有办法去探讨任何问题，所以这类朋友尽量不要联系他们，他们只会成为你生活中的抽油瓶，不会给你实际上的意见。老话说得好，
人生得一知己足矣。在这世上，真正对我们好的朋友并不多，能够有二三知己，对于我们来说已经足够了。有些人表面上看起来朋友很多，但是这些朋友拥簇在他的身边，却只会利用他、取笑他，甚至是捉弄他。当他真的遇到了难处时，没有一个朋友会帮助他，只因为他所交往的所谓的朋友都是假友谊。曾听过这样的一句话，只想讨好他人，却从不愿意得罪别人的人，通常不会有真正的朋友。是啊，在很多时候，朋友太多会使得我们心神迷乱，分不清到底谁才是真正的朋友。我们也很可能活因为太过迁就假朋友，而得罪了真正关心我们的朋友，这其实是得不偿失的。所以在生活里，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分辨一下，同时好好清理一下自己的朋友圈。有一些人没必要存在，就不要总是和他们出去喝酒一起玩，纯属在浪费时间浪费精力。而有一些人，虽然他们很少和你一起喝酒聊天，但是有问题的时候，他们却真的懂得去帮你，这样的人就是一个好的朋友，也可以被称为知己。所以说，看破红尘的人往往是寂寞高手，他们不会让自己有太多的朋友，在他们看来，人生能够得一二知己就已经足矣。三，朋友太多容易陷入到是非圈中。一个人最大的悲哀就是让无辜的自己深陷于是非圈中，左右为难。一个人如果朋友很多，那么他的性格一定是很随和的，在众多朋友之间，谁也不愿意得罪。但是俗话说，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当你的朋友太多时，朋友和朋友之间难免会产生矛盾。一旦他们之间产生了矛盾，那么势必会拉你这个老好人来选边站，这时你就会使自己陷入到两难的是非圈中。看破红尘的人不会将朋友看得太重，他们知道这些所谓的朋友绝大多数都只是表面关系，真到自己危难时，他们必定不会来帮自己，因此他们从不与人交往过密，也不对人冷淡，他们总是能够掌握好与人交往的安全距离，不会让自己陷入到是非圈中，左右为难。所以说，真正的寂寞高手往往不会有太多的朋友，他们更不会让自己深陷于是非圈中，劳力伤神，这样他们反而能够活得更加轻松自在。朋友太多未必是好事，看破红尘的人往往都是寂寞高手。的确，一个人的经历的事情多了，他自然能够看清人心，不会再将朋友看得很重。他们懂得朋友太多会使自己失去自由，朋友太多会让自己分辨不出真友谊，朋友太多会让自己深陷于是非圈中。古人说，人情淡薄如纸，当你落魄时，真正能够帮你的朋友不多，因此我们在感念真友谊时，也切记不要将那些酒肉朋友看得太重，朋友太多未必是好事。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喜欢佛山频道，别忘记点点订阅，期待你的留言和转发哦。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